刚好也就是在这样的一个借着这个森林大学绿色联盟来好好带来让我们反省我们自然生态，还有我们人文方面文化传统文化好的东西，在多元的社会里面，不能让很多现在很现实的社会问题，从我们这种淳朴的观念稍微有所不幸。所以今天我们很高兴，我们朋友过来主持我们今天的主日弥撒，到时候他也会跟我们一起分享看看这个路途神山。他已经来阿里山好几次了，而且我们阿里山很多的朋友都很认同他这样的一个想法。很高兴今天他们帮着我们来主持我们这个主日。现在我们就来欢迎他来主持我们的弥撒。